我真的好想你，现在窗外面又开始下着雨，眼睛干干的又想哭，心情不知道你现在到底在哪里。我不曾爱过你，我自己骗自己，已经给你写了信，又被我丢进海里。我不曾爱过你，我自己骗自己，明明觉得自己很冷静，却还掉入我自己陷阱。收到需要赶快回复的信息，那就考虑看看是不是要回应你。如果说以后都不用对你讲客气，我就等着对你说一句天空好像下雨，我好想住你隔壁，就站在你家楼下抬起头数云。如果场景里出现一架钢琴，我会唱歌给你听，哪怕好多盆水往下淋。 Good night。